这是讲述团队合作的温馨故事，让孩子懂得合作、沟通和尊重朋友，让心一起成长的故事。小雨是一位活泼又充满好奇心的小男孩，他喜欢动脑筋解决问题，也常常希望快点完成事情。他在家里常抢着帮忙，还说自己一个人就能搞定一切。有时他太急，东西会弄倒，妈妈总是笑着提醒他要慢一点。小雨心里想，只要我动作快，就能比大家先完成事情。有一天，老师在班上宣布一项好消息，学校要举办一场团队任务比赛，全班要分成几组，一起完成各种小挑战。小朋友们兴奋地拍手欢呼，小雨也迫不及待想参加。他心想，只要我动作快又做好，大家一定会选我当队长。不过他之前未曾想到，这次比赛需要大家互相帮忙，才能顺利完成。分组时，小雨和乐乐、东东还有小芳一组。老师给他们的第一个任务是一起搭建纸杯塔，每个人只能用一只手帮忙，还不能说话。小雨一开始就急着动手，他抢着拿纸杯叠起来，结果不小心碰到大家已经排好的纸杯。乐乐轻声说，我们可以先想好方法再开始，这样比较不容易失败。小雨皱了皱眉，心想大家为何不快点做完？但看到大家认真讨论，他也坐下来听了。东东提议先分工，小芳负责递杯子，小雨负责叠糕，乐乐帮忙看哪边需要调整。他们用眼神和微笑互相提醒，很快就完成了纸杯塔。小雨发现，虽然他不是自己一个人完成，但一起完成的感觉更棒。第二个挑战是解开一条长绳结，他们必须手拉着手，不能松开，一起想办法解开绳子。小雨本来想自己找出口，结果把绳子拉得更乱。他沮丧地看着大家，不知道接下来该怎样做。这时，乐乐说，我们可以慢慢来，一边移动一边观察，大家轮流想想看该走哪边才对。这次，小雨不再急着出主意，而是跟着大家的节奏一步步走。当轮到他移动时，他停下来想了想，才慢慢跨过绳子。东东笑着说，好棒，我们快成功了。最后，他们一起成功解开绳结，小雨开心地拍手，觉得原来大家一起努力，比自己一个人想破头还更有效。休息时间，小雨坐在树下喝水，他回想刚才的2个任务，发现自己以前总是想快快完成，但其实有时候慢一点，听听别人的想法，事情反而更顺利。他转头看着正笑着聊天的伙伴们，心里暖暖的。他开始觉得跟朋友们一起做事不但好玩，也学到了好多事情。比赛的最后一个任务是完成一幅拼图，他们只能一个人放一片，还要轮流进行。小雨看到拼图时有点紧张，他最怕等别人动作太慢，但这次他深呼吸一下，告诉自己要耐心等候。他看着小芳仔细地把一片拼图放上去，然后对他点点头说，好棒，接下来换我了。拼图越来越完整，小雨发现自己的心情也变得平静。他仔细观察缺口，再小心地选了一片放上去。大家不断鼓励彼此，拼图完成时，所有人都拍起手来。小雨看着完成的图案，一个彩色的笑脸，心里觉得特别满足。他大声说，我们真的做到了，而且一起完成的感觉最棒。老师走过来，夸奖他们合作得很棒。他说，在这次比赛中，大家不只完成了任务，还学会了倾听和帮助彼此。
小雨听了低下头，有点不好意思的笑了。他告诉老师，原本他只想一个人快快做完，但现在知道大家一起完成才是最厉害的事情。老师微笑着点头。回到教室后，老师请每组分享心得。小雨站起来，勇敢地说，他学会了不急着做完，而是要先听听别人的想法。他说，如果少了朋友帮忙，他一个人根本做不完这些任务。全班响起掌声。小雨的脸红红的，但心里很高兴，因为这次他真的从心里学会了合作。当天放学前，老师发给大家每人一张合作小卡，上面写着你是最佳团队伙伴。小雨小心地把卡片放进书包，决定回家要给妈妈看。他在心里想，以后不管是玩游戏还是做功课，他都要学着和朋友一起完成。他还想当个能够帮助别人的好伙伴，因为那样感觉真棒。走在回家的路上，小雨一边哼歌，一边回想今天的每个任务。他发现，当大家一起努力时，困难也变得比较小。他想到乐乐说的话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想法，合起来就像拼图一样，能变出最漂亮的图案。他点点头，觉得自己真的长大了一点，也更懂得尊重别人了。回到家，小雨拿出卡片给妈妈看，还讲了比赛的事情。妈妈笑着摸摸她的头，说她今天表现得真棒。小雨说，以后她会记得慢下来听别人说话，也会学着相信朋友的力量。她抱着妈妈，觉得今天是特别的一天。妈妈说，合作就像音乐，要大家一起弹才会更动听。那天晚上，小雨躺在床上，看着窗外的星星。他想到今天完成的任务，想到朋友们的笑脸，心里满满的开心。他对自己说，以后不再急着一个人完成所有事情，而是要学会和大家一起合作。就在这样的想法中，小雨慢慢闭上眼睛，进入了一个充满笑声的梦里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观赏收听。以上故事人物情节纯属虚构，如有雷同，实属巧合。如果喜欢影片内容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